掉。游戏区，我买。很简单嘛，随便讲一个，只要你只回答成功，我就会送给你，好不好？来，准备好了，来，数到三，首先放下，不用后举了，来，一、二、五、一、二、三。哦，好的，那边有妹妹举手，举手，那有举手穿了红色的外套，红色的外套，各位呢？妹妹，请问你叫什么名字？那海苔吗？哦，安柔啊，安柔，请问一下，在我们的吉提亚里面可以买到什么东西？什么？冰淇淋是不是？刚才有讲过，没错。那再讲一个好了，除了冰淇淋，好，各位各位，好嘞，稍等一下。首先呢，要先拿出肤色的需求。肚子饿了就到 IKEA 里面去餐厅去吃。啊，因为是清水款的需求，所以接下来我们呢要带来问问题。今天礼拜天，所以很热闹，满满的人 ，IKEA 满满的。这个分好多区，你吃完的话，厨余就放在这里。好，它这边有分类，很特别。分类，然后自己吃完的就自己放在这里。